各位师长，各位同修大德，嫌犯在经本433页最后那一行开始，我们先念几句经文：假使行害意，推落大火坑，念地观影力，火坑变成诗。我们从这里开始研读，这是接着前面讲那个我们学普门品的学者们，就是见到观世音以及听到观世音名，还有心念到观世音菩萨，就是前面讲的闻名即见身，心念不空过。那么果然如此，其实啊，遇到种种的灾难都能够啊灭诸有苦啊，诸有就是三界二十五有，二十五有是二十五有的分法，那么就是讲三界啊，三界之内的众生遇到种种的灾难，就是在二十五有的这些种种的苦恼都能灭除。那么上面是讲这个总的一个原则，那么今天开始念的这一首偈子开始，就是分别的讲解。前面讲的总说的这几首偈子，能够把三界二十五有的苦，这叫诸有苦。诸有苦是二十五有的苦，这个苦呢，我们一般人只知道啊，我们在人世间呢受了种种的苦恼啊，但是要真正说起来呀，我们在人世间跟人家来往，或者在家里跟家里人相处，有时候免不了啊有一些争执，在社会上常常遇到那些不讲道理的人，那么他给你很难堪，这个当然是苦了，但是这个都是不算是严重的苦啊，严重的苦是生死大苦啊，所以能够这个灭诸有苦，就能够灭三界之内这个分段生死苦啊。这个苦是在这一篇里面，念观世音菩萨就跟念佛是一样啊，念得好，把见思惑就断了，断了见思惑，在这个三界就出去了，分段生死就了了，分段生死有了，除了三界在界外还有变异生死，那就容易了。所以这个上面的总则是讲这个，下面那个分别的讲，每一条由浅到深处都是这样的往里边研究。我们先看这一
假使辛亥衣推落大火坑，念必观音里火坑变成痴。这是火遭遇火的灾难，假使是这个假设之词，辛亥衣心里起了，心里起了，起了害人的意思。这个无论长行文是寄送，往往呢把这个一句话的主题主语省掉了，这是我们那个固有的文法这个特点呢，在此。这个辛亥衣指谁是辛亥衣呢？就是指的这个人啊，后面还有这个鬼，这些主语是他们的。那么假设有人起了这个害人这个意思，他把你这个被害的人呢、推落到大火坑里去，念必观音力，你只要这个被害的人这个时候啊要念观世音菩萨，念观世音菩萨就得到观世音菩萨这个力量。为什么念观音菩萨就得到观世音菩萨这个力量呢？前面叫感应，被害人一念观世音呢，就是这个你这有感，观音菩萨就在应，这一感应这个力量啊，一方面是观世音菩萨这种这个不可思议的力量，有观世音菩萨不可思议的力量，再加上被害人的这个自心中的力量，二力结合起来，就能使火坑变成池。这种不可思议的力量啊，祖师注解说，众生念自心中的彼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因自心中的彼众生感应道教不可思议。祖师这话讲得彻底，但是要解释。祖师讲，众生念自心中的观世音菩萨，众生要发心的心里一动念，念观音菩萨，自己能够念观音菩萨，这个时候的这个念头啊，这个念头一起来，这是净念呐、净念就是自己的本性的、本性起作用的，本性起作用，这个本性自心中的本性跟这个观音菩萨的本性没有两样，是一个性。所以讲
念自性中的彼一观音，这句话就是注重在自性中你肯念观音菩萨这个净念，起的这个净念呢，这个念头是跟观音菩萨是一个相同的一个念头。那这样说起来，你念的观世音菩萨，这个观音菩萨就是你自心中的本性。那么观世音菩萨应来应，你有感，你念的时候你就是有感的，菩萨就来应啊。菩萨应的时候，自心中的彼众生，菩萨应呢，菩萨没问题，他这应是什么？完全是用本性来应的。你哪里有感，哪里他就有应，他应的都是从本性起来的这个应的能力。这样说起来，你念观音菩萨的众生呢，以本性来感，菩萨呢也以他自己本性呢来应，应就是答应呢，好像来答应你啊，你叫他名字，唤他名字啊，他来答应了，他来答应你，你是用这个本性来感的，他又来用本性来答应你，两者都是自性。那么这个这样一讲就明白了。那么就是我们老师学了老人，他老人家讲，就是说我们念佛的众生啊，遇到这些很紧急的这个灾难的时候啊，就是要至诚心，至诚心的来念观音菩萨。他说人家把这个变化一下的这个言语，把这个自心呢变为诚心。诚心，各位要研读儒家经典，你就知道《中庸》里面讲的至诚心呢，诚心就是本性啊。所以这个至诚可以前置啊，以至诚心起作用的时候，可以知道未来的事情，也可以知道以往的事情。为什么呢？至诚心可以把这个世间的假象、空间的假象都把它消灭掉，所以他可以知道过去，知道未来，不但在时间上、空间上，无论哪个地方、什么时间，以至诚心啊来一想的话，就能得到真相。所以学儒老人在这里讲，要诚心呢来念观世音菩萨，就能得到感应。这个好懂，有这两种大的力量，火坑变成石，火坑呢变成池，池是水池了。这是比喻的话，火坑也是比喻的话。遇到这种大的这个火的灾难呢，
火就消灭掉了。那么这个变成池是比喻的话呢，池是水的池啊，是清凉的，火更是非常热的了，能够烧死人呐、啊。能够烧死人的这个火灾呀、啊，也变成没有了，就得到清凉了，是这个意思。这个火坑也不要哦，这经里面讲是火坑呐、啊，拿了一个大火，这个坑里面有火啊。金是以寒多义的。这个前面讲过啊，三界无碍由于火折了，整个三界就是一个大的火坑呐、啊。在三界之内，这个火坑就生死的火坑呐、啊。那么讲的小的地方，我们人道众生在人世间。经常的遇到那些不讲道理的人，他就是火坑。我们懂得道理的话，我们不要跳到他的火坑里面去，我们自己心里保持清凉，不要发脾气，不要发火，这就变成这个火坑就变成吃了。这火坑这个字啊，一体万用啊，比喻的很多啊。我们修了这一首偈子，我们马上都能得到受用。你在社会上遇到任何不讲道理的人，你就可以在自信中啊，就变成清凉的功夫好。不但自己不跳进他的火坑里，更可以感化他，让他的火坑呢变成清凉池。下面这首偈子是水的灾难，或漂流巨海，容于诸鬼呢，念彼观音力，波浪不能摸。这个漂流到巨海呀、啊，你乘着船或者是其他的音乐。在大海，巨海就是大海啊，在大海里漂流，这个我们也常常遇到的嘛。在海上发生这个海难了，就漂流在这个大海里面。大海里面呢，有龙，有鱼，还有诸鬼，这些鱼当然会，现在都有的。还有那个什么吃人的那个，那什么鲸鱼吧，鳄鱼是不是？鲨鱼。鲨，大鲨的是吧？鲨。哎，鲨鱼啊，那鲨鱼会吃人的、啊。龙呢，现在一般人。看不到了，但是古时候有啊，古时候不但海里有啊，这个江河里面都有啊。那么这讲究是研究这个动物的物种，他们都有研究的。这些龙古时候有，现在没有，就是在物种这个有些被到后来被淘汰掉了。消失掉了。比如古时候有恐龙，现在恐龙也看不到了。
这个龙也是如此啊。龙是古时候确实有的，龙是大都是在海里面，还有捉鬼，鬼也是啊。那么这个解释也不相同的，就儒家来讲，这鬼啊，人死为鬼。比如说家里长辈死了之后啊，就成为鬼，就自己祖先呢、成为鬼。但是在印度来讲，这个鬼啊，当然祖先死了也是说是鬼了，但是祖先死了鬼不是指的鬼道的鬼啊，他是指着祖先死了之后的他的这个神呐、神灵啊，祖先死了成为鬼是祖先的神灵啊，他是指的、不是鬼道啊。印度的这个讲鬼大都是讲这个鬼道里面的鬼啊，这个鬼不止一种，有好的鬼，有这个恶鬼，很多的。这些恶鬼呢，他是害人的，那么这个是不能详细讲，也没办法考据了。你考据啊，你再好的考据，你把鬼考得干得清清楚楚的，在这个经里面呢，没有什么多大的帮助。你了解这个诸鬼，有的是恶鬼，龙鱼诸鬼遇到这些灾难的时候，念必观音灵力量啊，不让不能目。在这个时候，要遭遇这灾难的人，要知道念观音菩萨，力量就是。能念观音菩萨的人，他的心力就是他的净念的念头，这是从本心里面出来的。那么观音菩萨就来答应了他的力量，两者的力量啊，都是本心结合起来的，这个二力是不可思议的。那么这个二力起的作用啊，就能使大海里面那个波浪，那个不能摸啊，摸就是把这个被害人呢、这个摸是掩起来，就是灭顶的意思。由这个二力起作用的时候啊，大海里那些波长波大浪啊，灭不了被害人，他就得了救了。讲了前面这个两首偈颂，一个是火的灾难，一个是水的灾难。雪露老人过去讲完这两种灾难的时候啊，他就讲这个感应的事情。这个感应事情在古时候啊也有很多，比如说我们这个经本子有两种经本呢、原来用的经本后面都有附带的那些感应的事迹，现在新印的后来印的经本都没有的。我们老师就用他自己
这个感人的事情。那时候讲到这里呀、啊，他老人家就说出来了，在抗战的时候，这学宫啊，跟那个孔子奉祀官府一起到四川，四川呢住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在这个成都、重庆这两个都市的成为三角形的一个地带。成都是在西南边，重庆是在东南边，东南方。那么这个两西南与东南呢，再往这个南边南方这个地方呢，成为三角形的这个南方呢，很多是高山，那个峨眉山就在那里，还有这个峨眉山以外，还有其他这个大雪山呢、高山都在那里。所以那时候国民政府那些原来在成都，后来就是搬到重庆，有很多机构就是在重庆的附近的那个高这个山上。我们老师那就是住在那个山上。那时候啊，日本的这个飞机啊，每天都来轰炸。他得到这个情报，很多中央机构重要的人员呢，都在那个山上。他每天都来派这个轰炸机来轰炸。在抗战之前，血流老人的老师就是英光祖师啊。英光祖师在抗战之前就是劝人家，你平常念佛的时候，早晚功课的时候，你加念这个观世音菩萨。那个英光祖师不是普通人呐、啊，他预见，他知道未来有这个大灾难呢、啊，所以劝人要加念这个观世音菩萨。我们老师就是照祖师的这样开示过的，早晚功课念佛，另外加念观音菩萨名号。有一天呢，这个他住的那个房屋啊，忽然山上一个大石头下来了，把这个屋顶呢，这个石头把它撞破了。老师平常啊，虽然日本的飞机来轰炸了，他老人家不出来，就是把灯火灭掉以后啊，渐渐的走，这守在屋子里边呢，就是这样的一个躲避这个轰炸。正好这一天呢，这个大石头把这屋顶撞破了，他就只好跑到附近的竹林里边，还有他的这个同事，很多人都跑到竹林里边。逃到竹林没好久啊，那轰炸机就来了。轰炸机因为找不到目标啊，凡是那个周围地带也都是炸的把房屋也炸坏了，炸弹呢也是遍地都有啊。
过来以后，这个飞机炸过以后回来了，老师回来了，看看这个屋子炸破了，也没有完全毁啊，都是山上的那个石头啊，还有这个其他那个把山都炸崩了，崩了把这屋子是毁了一部分的。老师跑到屋子里面一看，什么东西都还在，都没有消失。这场灾难呢就是这样这个避免了，幸亏就逃到竹林里面，如果没有逃到竹林里面呢，那这一场灾难就免不了的。事后老师检讨，那个灾难还没有临头啊，真正是在屋子里面没有逃出来的话，那个炸弹就炸到屋子里面，你住在屋子里面人那还能保得住吗？就是在炸弹还没下来的时候逃出来，那才管用。这是一种感应，这种感应你要点在哪里啊？不要等到遇到灾难的时候，在灾难可能来之前呢，就要念观世音菩萨名号，他才能够发生这么大的这个避难的效果。另外的这个水的灾难，老师也遇到，那是在抗战胜利了。抗战胜利，老师啊，这个由四川沉船呢，回到南京。那么那个时候不容易的，想乘这个大船呢，没有乘，那个一般人就是搭不上那个大船呢。他老人家就是啊，跟那个其他的同事就雇了小船，这个小船呢有两个船并在一起，那么就从四川呢，从长江南下。那个时候啊，小船就怕遇到大船，小船在这个江里边那个开船往前走的时候啊，遇到大船一开过来，这个浪啊，这个大浪一下就把这个小船冲翻掉了。老师这个小船呢，看这个大船要来的，赶快就是靠到这个江岸上去，但是这个江岸呢，一个不小心呢，陷在那个江岸边的那个沙滩上，或者沙滩就不能动了，这个问题很大了。但是呢，幸亏呢，有一艘大船来啊，他一下开过去啊，把这个沙滩呢，把它那个大船的水把沙滩冲掉了。冲的时候，小船呢，老是坐这个小船呢，又到江的中心来了。但是到江的中心来的时候啊，这个小船呢破坏了之后，然后很勉强的呀，又在这个连在这夜间呢，又跑到一个可以靠船的一个沙滩的附近，在那里啊，这个夜之间啊，有很大的雨在那里下个不停，一直到早晨的时候啊，
又来了一个大船，这个大船一过去啊，把这个沙滩呢又冲掉了，冲掉之后啊，老师坐这个小船呢，然后很勉强的有两个船互相来这个起的这个往前这个能够行得动，行动啊，行到这个大概有很长这个路啊，然后才能够靠岸，才能够得救。再一回头啊，原来的沙滩就不见了，就没有了。这个时候老师一想了，如果是在这个船上遇见那种水难，可能大船呢可以通过的时候啊，如果大家不念观音菩萨，这个灾难就免不了的。好在遇到那个大船还来，还没有要来，还没有来的时候，他就靠这个江边呢，靠近那个，虽然现在沙滩里边呢，到后来又遇到大船，把这个沙滩冲破了。这个都是在世间呢，念观音菩萨，就是一个人念观音菩萨，其余的人都能得到菩萨来救的，来解救的。何况跟老师同坐的那两个小船呢，大家都知道念观音菩萨，这一种感应也是薛禄老人亲身遇到的。亲身遇到这个灾难呢，都是因为念观音菩萨的名号才能得到这个解除这个灾难。像薛禄老人，那么这些感应的时机啊，就可以明了观世音菩萨到娑婆世界来，无论是大灾难小灾难，只要有人呢念观世音菩萨名号，就能得到感应，菩萨都来救济的。小事情就是我们人道众生在人世间每一天都会遇到啊，大事情大灾难就是生死灾难呢。观世音菩萨普门品，为什么叫普门呢？大小灾难，从日常所遇到的这个小的灾难，一直到生死的大灾难，普门品的普，观世音菩萨都是普遍来有求必应。所以在上面这两首偈子，无论大小灾难呢，都会得到感应呢。后面这个山难，在山上遇的这个灾难，活在须弥峰，为人所推度，念彼观音力，如日虚空珠。须弥峰，须弥指须弥山，一个这个世界的最高的山叫做须弥山。那么须弥山峰在须弥山顶上，被人家
一推推堕下来，从须弥山顶上啊堕落到山下来。你想一看，这个从我们普通人呢，在山上登山，在山上跌到这个那个是，比如说跌到山谷下面呢，就在山上从高处跌到低处啊，那就是危险，甚至于送命的。何况现在在这个，他这讲的是在须弥山峰上面，被人家推落，堕落在须弥山下，那个还有命吗？但是，要这个时候要知道念观音菩萨，有观音菩萨这种大的力量，加上自己念观音菩萨这个清净的念头，就能念之心，加上观音菩萨啊这种这个大的力量，这个是啊，如日虚空住啊，堕落不下来啊，从须弥山顶上堕落下来，没有堕落下来，就好像一个太阳在虚空里面呢，没有堕落。须弥山这个念观音菩萨就不会堕下来，就像太阳住在虚空。这个祖师啊解释啊是这样，活在须弥峰，这是假设之词啊，假设在须弥山顶上，为人就被人家来推，一推就推到啊须弥山下面。须弥山下面呢，但是啊要知道念观音菩萨就不会受损伤，没有堕下来。这是须弥山是在世界上最高的山呢，最高的山被人推呀、啊、他都不会堕落的这个山下，何况其余的山呢？其余的山就指着我们所看到的，就在这个地球上啊，这个地球上这是无论哪一个国家都有高山呢、啊、在台湾的高山，你看那个武陵的那个上面有那个很高啊，玉山的那个就很高的高山呢、啊、在大陆那高山就更多了，其他的国家那个每个国家都有高山的，但是比起须弥山那个是不相称啊，那不能相比的。须弥山在须弥山被人家推堕下来，他就都不能堕，其余的山更不会了。那换句话的意思说，祖师意思说，我们普通人的登山，只要知道念观世音菩萨，就避免很多山难。那么就是用这个事实来解释。要是进一步的从这个理上面来解释，理上面解释啊，就是用这个观行法门来解释。那么观行法门来解释须弥山呢、啊、
就是本性里面的这个性德，性德就是这个须弥山。这个性德须弥山呢，被那个无名的恶人推渡了这个生死海中，这是讲这个理啊。那么这个人呢，是在自己在这个性德的须弥山上，但是我们凡夫众生呢，自己有性德须弥山自己不知道啊，都有无名啊，自己也是有无名，那个其余的众生都是无名啊，就被那个无名的那个恶人，无名都是恶劣的人呐、啊，被这个恶人，那个恶人就是无名的恶人，被他推渡到这个生死海，生死海有分段生死，有变异生死，推入到二次海中。正确的讲法是这个讲法，我们任何一个众生不认识自己本性，就是有无明，无明就是恶人，被这个无明呢推渡到这个分段生死、变异生死、二死海中。这个时候要念观世音菩萨名号，就起作用了，就如日虚空珠了。为什么叫虚空珠呢？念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有三智三德，三智就是这个前面讲过的，前面讲的这个一切智、道种智、一切种智，这是观世音菩萨有的。这个三智都是佛，观音菩萨早就成佛了，他有这三智，还有三德。三德就是啊，这个法身德、解德、般若德、解脱德，这个三德了，每一种德，比如说法身德，有常乐我净这四个德。般若德也有常乐我净，这个解脱德也有常乐我净的四德，所以叫做这个法身、般若、解脱有三德。这个三德都是佛成佛都具有的，观音菩萨也具备这三德。那你念观音菩萨，得到观音菩萨这种三种啊三智三德了，来救济。救济什么呢？本来在这个须弥山顶啊，现在不是，就像太阳住在虚空，这就经里讲的住无所住。住无所住啊，凡是有所住的那就着相了，心性就是没有开出来。住无所住啊，就是金刚经里面所讲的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呐、啊。无所住不着世间那些假象，你真心就出来了。是如日虚空住，就是住无所住的意思啊。
不住在世间一些假象，你这个真性心性这个性德须弥山才显出来啊。性德须弥山显出来的话，那比如说世间这些杀难这些灾难呢，就是生死那种全部就没有了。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为止。